我成功了 ！OK， 非常好。可恶，我觉得好像有点太小碗了。它是白色的，而且它跟虾酱很搭，没有叫我真的是皆大欢喜。是睡美人茶泡饭。Hello， 大家，这个开场，大家知道我要干嘛了吧？就是我今天要自己开车去露营，然后呢，我今天要去嘉义啊！大家知道我之前其实已经有在台北开露营车了，但是那一次呢，其实算是比较简单，因为它的路，北海岸那边的路都是比较大条，然后又比较单一，就是直直开就可以到营区，然后也没有要上山。那一次虽然说是在台北，但是我觉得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困难。而且那时候我是没有开高速的，我是直接到台北，然后在那边开车。那我这一次是要从高雄开高速公路去嘉义。是有在追踪我 IG 的人应该知道，我本人对于开车这件事情是有一点小恐惧在的，尤其是高速公路的部分，就我很怕我下不去。对，然后因为在高速上面又高速行驶，所以我怕我反应会不够快之类的。经过昨天一连串的情绪起伏、心情起伏之后，我就是告诉自己要冷静。没错，对，现在说紧张吗？非常紧张。对，反正总是要尝试过嘛，说不定尝试过后我会发现，开车这件事情是一件简单的事情，保持车距，慢慢开，然后随时的注意状况。对，好，大家好，现在要出发喽，加油！总之，我等一下，哇，90秒，我还有90秒可以放松。就是我等一下呢，因为我现在好像不知道在国几，然后要换接国山，所以等一下要就是变换车道，然后要下就是台南什么往台南方向这种。我觉得高速公路的路牌我还不是很会看，所以这是我等一下遇到的第一个关卡。好紧张啊！做到！沿着国道3号继续走86公里。我上国道了，我上国道3号了，我上国三了，各位，我上国三了，大家我上国三了，大家我上到国三了，我成功了，我成功了！上山，好，我们现在出发。大家，我来到这个营区呢，是嘉义三宝山露营区，海拔是中高海拔。然后那只小黄狗，嗨，给大家看一下营位的样子。这边是 A 区，我刚刚从那边上来的。然后那边有一个洗手台，然后是厕所、卫浴，然后上面的话就是 B 区跟 C 区。现在走上去看一下好了。这边视野也很好哇，
这视野很不错。先来冰我的食材，不可置信，成功！虽然有时候你们一定觉得很烦，我要讲几次，但是还是很开心。啦啦啦啦！这是我今天的配备，开车跟我骑机车的装备都差不多。对 ，OK， 所以要开始搭帐篷了。手套。今天难得是开车露营嘛，所以呢带了比较大一点的帐篷，就是收头的帐篷，已经迫不及待了。之前都有人问这个地垫，这个是摩西娜的地垫，超可爱。非常热，这次带了一个高背椅，难得开车了嘛，就好好享受一番。所以今天难得来做一个高背椅，让我的腰不会那么痛。这就是我今天的窝，赞，就是很难得，很久没有这么豪华过了，什么配置都有，桌子、椅子，一些箱子我都有，没错，还有行军床，太赞了，开始享受。这次来营区呢，很快就搭完了。就是现在才2点14分，以往都是3、4点才搭完，就来不及吃午餐，就要直接吃晚餐。但现在还有1点时间可以让我吃午餐。那我今天的行程就是吃完午餐，然后吃甜点、下午茶，就躺着睡觉。然后今天我要先来泡咖啡，对，一如既往的，就是有磨好的咖啡粉，然后我个人很爱用的咖啡手冲。这个募资已经结束了，但之后呢，有机会会再开团。那开团的话，一样会比他们的市售还便宜。对。
今天非常希望可以下雨，好想要看云海哦，但是感觉不会。然后我有带牛奶，要喝拿铁。干杯！牛奶再加一点。这次的咖啡豆选了一个比较浓一点的咖啡，就是深焙的那一种，所以呢，它泡起来就咖啡味非常足够，配牛奶刚刚好。接下来就是我的午餐，这个东京拉面酱烧炒面风味迷你杯面，它应该是炒面，对，然后一样来煮热水。上这样，它只有一包调味粉，然后还有这个盖子，感觉就是把这个用起来，它就可以沥水了。刚刚去超商买了这个蛋配炒面，咖啡干杯。哦，黑黑的，哇，看起来还不错哎。这样子，卖照卖照。哦。这是今天的午餐，拿铁，然后这个是东京的炒面跟超商的温泉蛋，呵，超可爱。我要给大家看，就是那个我刚拍的，超好看的，你们看，这个是那个大直相机 DAZZ 相机，这个。DAZZ 相机，然后呢，它里面的这个特效，它这个相机就是在天气好跟阳光充足的情况下拍出来，色调真的超美。我之前有去冲绳独旅过，那时候也有用这台相机拍了很多很好看的照片，真的超赞。所以就是推荐大家，应该很多人知道了，因为我 IG 其实有分享过，但是 YT 的我可能就是观众有些不知道，就是推荐大家出去玩的时候可以用这个拍。哦，很咸呢。真的很酱油。全蛋。可恶，我觉得好像有点太小碗了。哇！这有点太真实了。完食。
H， 刚刚是蚊子吗？真的，它就是在我的眉心。开始闻，好痒哦。当当 cheese 蛋糕，它是浓郁焦香 cheese 蛋糕。大家知道，高雄巨蛋里面新开了一间日本的超商，它不是超商，日本的超市。在家有先跟家人吃一块了。我觉得以 cheese 蛋糕来说，它非常的好吃。但是非常尴尬的是，我是不是一定要吃完啊？哇，配咖啡刚刚好。दिल से जो बात निकलती है आंखों में आंसू बन जाती है तन्हा रातें हमको रुलाती है खुशियों की छाँव खो जाती है यादों की राहों से गुजरते हैं सपनों के शहर में भटकते हैं तेरे साथ。嗨，大家，刚眯了一下下，然后我这次又带了一个新东西。冬天要到了嘛，我觉得这个东西大家可能会有兴趣，就是 Warburn 的烽火台。它的名字有点难念，我不确定有没有念错。Burn，OK。然后呢，它是 Burnstoff Mini 的款式。之前他们家就有出比较大的烽火台，然后也是那种2次进气，然后可以2次燃烧的那一种款式。那他们有出这种小尺寸的，拆开给大家看它的尺寸。真的，它就这样一袋，真的蛮小的。这次露营就是要来使用它这种小小台桌上型的烽火台，超美的。它是白色的，白色。首先你就会先看到上面有这一片东西，跟这个。它这个最主要就是让你装酒精的，所以它就是可以变成酒精炉来使用。然后你就是把酒精倒进去，点火，它就可以用了。然后呢，这个就是它的灭火盖，到时候就直接这样放上去就灭火了。有时候如果就是不想要带木材，就可以用它上面这个酒精炉的容器来使用。然后它一样就是可以煮饭啊之类的。这个拿起来之后，就是可以焚火了。它这个架子就是让我们可以把我们的锅子啊、食材垫高，我们就可以在上面煮东西。这个架子也一样可以放在这个酒精的容器上面。它的做工我自己是觉得蛮精细的。然后呢，它这个里面设计有一个叫做接灰盘，就是我们在里面燃烧木头、木颗粒、木炭等等呢，烧完了隔天就可以把它这样子拿起来，然后倒掉。里面呢也非常好清洗。然后还有做非常多这种进气孔，我觉得很赞，都可以2次燃烧，就是不会浪费任何的木材。今天就是你在燃烧的时候，你想要让火集中，你就可以把这个加上去，这个就是它的聚火盖，就可以稍微挡一点风。然后如果你想要再煮东西吃的话，你就可以把这个架子一样放上去，就可以煮东西了。1至2个人使用完全刚刚好。对，那就是你们可以使用木头。那木头的话，就是尽量不要高于这个烽火台。那第2个就是木颗粒，木颗粒也非常适合。对，然后第3个呢，就是它的酒精炉，这个酒精炉也非常适合。然后你使用这一组烽火台呢，你可以搭配它的工具，这样子小小一包。这个工具包里面本身就有给你一个铸铁盘，就这种听起来很厚实的铸铁盘。现在就是打开它的这个工具，首先还有这个，这应该算是铸铁盘的
把手，可以这样子，我可以这样子放上去烤，这样子，然后煎，就可以这样拿下来。耶！然后接下来是这个勺子，它这个勺子其实就是拿来挖木颗粒使用的，所以你们用木颗粒的话，就可以挖这个，好像倒进去。但如果你今天不是用木颗粒的话，我觉得这个勺子也有很多其他的作用，比如说喝汤啊什么的，当汤匙用，我觉得也不错。这个很酷，它是这种勾勾的，我在想是不是挂肉的。那我们也可以拿来勾这些架子，还可以这样勾起来。这样子也可以，这样就不会被烫到了。有附4支叉子，可以拿来烤棉花糖或者是烤肉，插进去，然后就这样在上面。它有附这个夹子，烤肉夹，所以它这个工具包其实蛮实用的。然后今天久违的要来办抽奖，奖品是什么呢？就是 Wallburn 的焚火台2组哎，它一整组呢，其实就是包含了你现在看到这边的所有东西，那就是不包括工具包。对，如果你对工具包有兴趣的呢，可以到底下资讯栏的官网去看去选购。对，所以今天你们只要在我这支影片下面留任何言，我就随机抽出2位观众，把这2组送给你们。详情的抽奖资讯就在资讯栏，大家可以去底下看一下。假如你今天看我的介绍，你就想直接买了，我才不要参加什么抽奖嘞，你就可以到底下资讯栏里面去点击连结，然后输入我的专属折扣码，它也有优惠送给大家。今天就来用它来度过一个温暖的夜晚。然后是不是要下雨了 ？Oh my god， 下雨了！下雨了！等一下，啊，等一下！等一下，哇，这样会看到云海吗？啊，整个看不见前方哎，真的看不见。这样，我的帐篷，啊，这个没有充到电，还是坏掉了。天哪，这个有啊！我的灯最近严重不足，需要添购了。挂里面。决定还是要把焚火台放在地上，跟大家说，这个周围呢烧久了还是会烫，所以大家在拿的时候还是要戴手套，好吗？对，这样下来，燃烧，然后再丢一些木头下去，耶，很可爱，对不对？小小的烽火，然后旁边在煮饭，好温馨哦。今天依旧要来煮饭。我跟你们说，上支影片呢得到了大家很多的建议。其实，在更之前的失败的影片，大家都有留一些建议，但是真的就是太多了，然后我真的是就是会帮我提谁的这样子，因为很多方法，有人说要泡饭，有人说不用泡饭，有人说火太小，有人说要焖，有人说要先泡什么什么，反正就是很多，然后就是很谢谢大家意见。这一次呢，我会努力的，好，首先
我先来泡米。好，总结了大家的意见，我觉得泡米这件事情好像算是蛮重要的，所以我现在第一步先来泡米。在泡米的时候，我就来准备其他的食材。好，我先来泡米。我之前其实真的非常的懒，我想要赶快吃到饭，所以我就是懒得泡。但是就是先来泡一下。这是我今天的砧板，我没有带砧板。哇，哦，砧板不堪一击，碎裂。没办法，我真的没带。切，姜，这个是花枝虾姜，让你挤进去。这样，花枝青椒。虾姜、青椒，那好像有点挤太多了，就洞可能用太大了。OK， 我觉得非常好。大家看我的虾花枝姜大军，这样也蛮漂亮的。但是现在烟好多，我现在是太感动了，哇！我稍微泡了一下米，然后现在要来煮米。就是有人说，就是宁愿水放多一点，让它煮的软烂，也不要让它烧焦。没错。这样子。但我这次的肉呢，会搭配这个葱盐酱，感觉超赞的，也是我在那个日本超市买的。我觉得这个大家可买可不买，没有我想象中好吃。还是因为我肉煎有点焦，所以不好吃。赞哦！哇，大家，那个这个超好吃青椒酱煎过，好好吃哦！而且它跟虾酱很搭，花枝酱很搭。我天哪！因为其实以前青椒我喜欢吃那种很软的青椒，就是炒到很软烂那种。而是我第一次用直接这样子煎，保留它的脆度，很好吃。然后因为我刚煎过肉了，所以它那个上面有肉汁的香味。不要看它这样丑丑的，很好吃。我就加了一些盐巴，
就非常够嘞。我刚刚第一批的肉，因为不小心烤的比较焦，所以吃起来苦苦的。现在再给他一次机会。我觉得我可能真的没有到很喜欢这个葱盐酱。没有烧焦的味道，看起来是有熟欸，没有焦我真的是皆大欢喜。成功。虽然它看起来湿湿软软，但是很成功欸。天哪，感动。录影的时候好久没有吃到这么正常的饭了。好可爱哟！是老板娘吗？对。你好，好可爱。来，他在尿尿。对，你看，他是在尿尿还是大便啊？不知道哎，好久哦。好久哈。你在尿尿还是大便？好像在尿尿哎，尿那么多，很多哦，3多。尿，你看哦，尿这么多。他尿很多哦。没有。你看。今天下午来的时候都雾蒙蒙的，雾蒙蒙那里，那里的云海，这个小仙山，好漂亮。小仙山，来这一张，在民宿的前面拍的。我在这里看得到吗？看得到。那我明天有机会吗？有机会，因为我等一下有更漂亮给你看，你可以去Google找，但是我先放给你看。好，这个是我自己拍的。太扯了，这个好漂亮哦！只要像这种雾气啊，如果有寒流来的话，它气压一低，压下来，整片全部都变云海。可是没有，现在没有很冷嘞。对，也有可能。走了，他们不愿意走哎。闻到你那里有香味，不要喂它。好，我不会喂它。有了，还有2只哎。走了，Happy，走了。不行。好啦，走了啦，你要回去了。韩国的气泡酒，这款真的很好喝。等一下哦，超可爱的富士山杯杯，这个是之前露营的时候认识的姐姐送我的，超可爱，她去日本买的。干杯！用日本的杯子喝着韩国的酒，好像有点奇怪。未成年请勿饮酒哦。干杯！各位，我真的没有想过此生会爱上青椒哎！我以前真的不吃青椒的。
嗯。江江超级封闭式，没有人知道我在里面干嘛，超赞的。有看到吗？噔噔，这样我就可以在里面分货了。哇，终于点起来了！干杯！तेरे बिना यूं लगता जैसे ख्वाबों में रहता सपनों का नगर बनाता तुझसे ही मेरा रिश्ता दिल की बातें सच कह जाता In your eyes I lose my way तेरे ख्यालों में खो जाता Together we'll find the day Love and dreams we share मेरे दिल से तू प्यार का जहां है Hold my hand I swear तेरी बाहों में भी तो जीना है धीरे धीरे हम बढ़ते चैन है तेरी大家看一下现在的景象。这个是睡美人，为什么下面一直有电视的声音？大家，我觉得今天应该是看不到了，但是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可以看一下有什么山。其实如果看得到的话，是看得到玉山的，就是如果能见度很好的话。现在已经9点35分了。我早上虽然就是有起床，但是后来又继续睡，真的睡到发疯，睡到发疯。跟大家讲一下我今天要吃什么，就是这个茶泡饭。我在当 Donkey 买的。它有很多款，然后我就随便选了这个蒲岛海苔。是我已经先买好了鲔鱼饭团，就是把它加进去，这样子。海苔等一下再加。超可爱的。
超可爱。很好吃哎，很香的咸味吗？知道怎么讲？好好吃哦！冬天不是要来了吗？大家早上冬天露营的时候，可以就是泡热热的热水，或者是热茶也可以，然后就这样倒在饭团里面给小朋友吃，或是你自己吃。很简单又很轻松，很好吃哎！哇，真的不可置信哎！完事，进茶泡饭。最近好爱茶泡饭，这个这样子拿去，这样，就这样倒进去就好了。超级方便的。I've been cooped up in this Mini Cooper, singing to myself, going through drive-thru after drive-thru, looking for some help. I miss my family and my girl and my friends there by my side. If you feel the beat and you're feeling me, come on, let's ride. We need a bigger bus to get our friends on, more windows and more aisles, party in the front, party in the back. We'll go swaying side to side down the highway of surrender. Our wheels go round and round. We'll get all the bumper stickers from all the places that we found. Need a bigger bus. We need a bigger bus. You can bring your friends, they can sing too. 拜拜，再见了。喜欢，下次再来。下支影片见啦。然后他们都会就是。欢迎你来。